书法它一般在社会大众会觉得说，只要拿毛笔写中国字，它就把它统一都叫书法。这是一种广义的书法定义，我们不能说它错但是还有狭义的定义，就是说模仿历代古人那些碑帖，那个路线才是真正的书法路线。那其他路线其实还有书艺路线，还有书道路线，还有墨的意象路线，这个通通可以包含在广义的书法的一个名称里面。我是出生在我们六甲这边的一个农村家庭父母亲都是种田的，道道地地的乡下人。我写了40年，最主要的关键是在民国74年年底左右，我去台北工作。房东他有一个女儿，他说：“哥哥，有一个老师要来家里教小型的书法教室，你要不要参加？”那个时候可能是我一生最大的契机点，我从此就迷上书法了。真正对艺术有热情的人，他一生最好的学经历，是他一生所受到过的苦难跟不平的一个待遇，他生命在挣扎当中，里面他会爆发那种对生命力的热爱，那一股劲，就是他书法创作里面最好的学经历。我认为说，毛笔不应该一直在写古人的诗词，古人的诗词是古人的思想。你告诉我说有啊，文章是他的啊，我怎么写，这个就是我的思想啊。这样讲是一部分思想，我不否认，但是他并没有带出你全部思想。我们希望说写出来的东西里面是你的语言，你心里想说的话，想要如何表达的手法，也是在于你经营。你整个书法如果要普及化，丢开传统，要让下一代接受白话文书法。这20年来，我的白话文稍微有一点点慢慢的成型，必须跟白话文里面的那种文艺的味道是有结合的，必须结合，它叫做适当的字体。你要摸索多久才能让他觉得是适当的字体？这个很难，而且是最大的挑战。写字的人，他会养成一种习惯，他是在享受身体的快乐，这是第一个层级。很多人就在这边满足了，很可惜。进入到第二层，思想上的快乐。我写了一篇文章，这篇文章我反映了我的心情，反映我的看法，或者对这整个大社会我有什么见解，我把我的思想丢出来，写在纸上。这个时候，我得到了思想上可以流露的快乐。第三层的快乐，很多人更难追求到，叫灵魂的快乐。它像你的灵魂伴侣，你的情感跟他是在对谈，在对谈当中，你可以丢情感给他，他可以呈现抚慰你内心的一个角度。目前最大的创作动力是灵感，是那个源头的灵感。在创作的时间点都是在晚上，因为晚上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你的思绪会比较好然后整个人比较沉淀，创作出来的东西也比较符合你想要的。写到通宵，写到太阳出来，大概超过150次，那这样能不能算废寝忘食呢？
离经叛道是真艺术，墨守成规是死路。你入股只在创新，这句话要让人家知道。对，入股不是要去守旧，对，入股的目的是要创新。较早咧是黑金刚大哥大，你看你今天那么轻小型的手机，创新之后不一样的东西就出来。创新它是需要让我们符合更进入生活里面，更方便，然后在艺术的层面里面更广，这就是创新的目的。所以我当时创作这一张的时候，就有一个想法，希望让它的视觉是可以左右颠倒的。在我们传统队的里面，它没有所谓视觉可以左右颠倒，即使颠倒也没有多大的视觉变化。但是这一张，当你颠倒，视觉变化它是变化很大。这张如果要让我解读，它叫做灵感性的作品。那一天我刚好是要写另外一个主题，忽然间就跑出一句成语叫煽风点火。我说，好像可以做文章哦。这个点是一个赖打嘛，我们的打火机。如果我是一个正常的打火机，它并不觉得好玩。我的打火机里面会写小字。我们以前候选人竞争是不是都会送一个打火机？那我这个打火机里面我就写什么？第17任总统候选人1号张科山，拜托4票，就是他的卖点。而且他又诙谐，之后这个火就把它点起来了，然后写6角签了。当然以我们不可能去写但是现在是民主社会嘛，你要怎么去自嘲或者怎么样去自我装疯卖傻，我想这个路线都可以被允许。这个半脸上面是美字嘛，而这个字是丑字，叫美丑。那美我们把它放正面，丑把它放要导向的一个反面。那这样的一个思维，如果你把它颠倒，会变成怎样？变成丑是很正向的，而美是很隐向的，这样是错误啊。我们要去看人家的时候，去看他的美的正向的。那每个人一定都有缺点，你不要反向要去挖他的缺点，你就看到他的丑陋。这幅字就像我的最佳写照，如果你正面看会看到美，如果你反面看会看到丑。正常人有一个既定的思维，字不应该这么写的，应该要怎样怎样。可是有朝一日，你把自己的路线走到成熟化之后，他的说法又不一样了。他就说：“你就是不简单，你看你走出自己的味道。”其实是同一个人口中说出来的话，所以你就会发现说，我们一般老百姓对于好或不好，对或错，他们并没有知见。他们之间多数是跟多数人走相同的看法，可是如果你脱颖而出之后，你走出自己的路，他反过来又认同你了，这是人性的一点，这很好玩。我们不要说它叫丑陋，我们要说人性的好玩之处，你从这边去探讨，你可以得到很多智慧的。我在六甲的时候，那时候工作晚上的时间比较充裕，我会在社区那边教人家写书法，教了20年，有很多成人也有儿童我就取这个叫做疯癫狂书道馆。我认为一个真正对艺术有热爱的人是，你必须专注这个东西，专注到锲而不舍，像一个疯子。然后你要能颠覆传统，做一个勇夫，你要狂放不羁，当一个艺术工作者。这3个因素让我把它取名叫做疯癫狂书道馆。
让书法走入生活。箫这个东西，大概在我们读高中的时候，有一个香城唱片公司所做的卡带，我们常常听到箫声。我那时候大概17、18岁，很吸引我。我从18年我就一心投入做箫、吹箫，按照买箫的一个书籍过来研究。举办个展如果你有体会到一些东西，或者你的路线跟人家有一些不一样，你希望给社会大众看到不同的表现风格，那你走向展览可能就是需要的，因为这是开阔了一个观者的视野。我前后大概就是展到现在是第6次，我只要风格没有转变，我就不会展，所以我的风格是很多变多元性的。这一次跟下一次，我必须让你看到有70%的不一样。默默无闻，那时候我想2个主题，因为刚好40年嘛，不惑之年的举办的展览叫不惑之举另外想到一个是默默无闻，我已经经营了40年，这个墨的天地里面，我一个人闻到它的香味可是很多人都没有闻到，我想要让他们也闻到墨的一个香味。我可能喜欢搞怪诙谐，我想说用不惑之举好不好？后来问周遭朋友，他说默默无闻最好，不惑之举反而不好，因为太不正经了。所以我后来就决定用默默无闻这个主题。艺术是无限，它没有框的东西，所以我不喜欢走入这个框。我要走出我自己的路，是因为我的知见里面产生了一个想法，它产生了一个想法，你要为你的想法这个目标去努力，这才是我走到我现在这个风格的一个最主要的因素。